啊。你咖啡无？四杯互你，500到要加一寡冰。好啦，我都不好。阿姨，你买2份哦，这杯搁送你。哦，你买2份送一份。是爱拢有啊。啊，交过去。你摕落。你去吃了。来，我后边，叫头前要倒用者，叫再过来倒用者。有500哦。500有，我住喺边。啊，我这几样用，你几样用？来，我伊要食免500、400、300落啊，300块。300，上面食我啊300。有人要食我鱼的无？300块落。是来过来倒用伊用倒顶，2尾互你300，3尾互你300，4尾互你300，5尾互你，来6尾互你，来300，迄个是我钱互你。来1尾2尾，来3尾互你，4尾互你，来5尾互你，来6尾互你300落。来300拢有啊！来谢谢啊！大家，大家要过来啊！咁好啊，阿叔。来4尾互你，5尾、6尾300落。来来提钱呢？来300拢有啊啦！来有我就收起来啊！来。哎，你一些冰块给我。好，我叫伊较新了，你落。300面的。来，你何座帮我平后边好无？帮我平后边，来我送你。系平后边落啊，平咧落啊，系我俾你以后好嘅。老板，等你。好，我来你，我来你知嘅。阿叔，你帮我俾认真两排，阮大拢要认真两排。这里你落我啦，这里你落我啦，这叫。我拢恁多头来。感谢，系我这大都支持我啦，吼。都该做了好，弄多钱好不好？认真两排，啊？有，遐拢有100个嘛啦。认真牛排无盘吗？150我先看，你去边仔看，边仔上下底。好来，啊，这上面啊，你多少啊？这150昂格斯迄鸟，我先介绍一下，内面食1000个。这西餐厅一地行起来，一地行起来就700几啊，这2地行起来就1500，这个白餐呢，这属实咯。来，我搁一个啊。150板腱昂格斯迄鸟，这个你哦，这个你，来这个你1000多，嗱，第一个价钱先我啦，第二个价钱是攞个1000块，来，第三个500块啊，500块，有啊，来，哎，认真鸟啊冇，来认真鸟，来这个无共款的啊，来收个，这个无共款的啊。这无共款就500，谢谢啊，感谢你。来，有人要食这地无？这地叫人去讲的吼，脸炸牛排。脸炸牛排你捌听过无？里面啊，大个人讲脸炸牛排这地，阮大镇是拢买这啦。来爱食人客共款免3000、2000、1000块，再要食1000块。有人要食脸炸牛排无？1000块，有人要食脸炸牛排无？1000块。这地过来，美女，这地过来，这地过来，1000块，有人要食脸炸牛排无？1000块啦。这地过来，1000块，1000块，人要食哦1000块，少一个饼钱好啊，这起价较靠腰的，这真正起价较足咸的啦，做收者麻烦者，谢谢。1000块，人要食哦1000块，嫩煎牛排、脸炸牛排，1000块落，拢有啊。我跟你讲，等下啦，你唔免考虑啊，绝对买无啊，1000落啦，真正要你爽的，1000块。1000块，连嫩煎牛排都可以食，1000块我有要食无？1000块真正买无啊！我即摆成本贵甲靠腰位啊，真正无解好食。搁一个1000块买也无啊，搁有要食无？没有了，真的没有，这几个涨过。无。这无啊，这无讲，那是第二。啊，你这有几啊？多少钱啊？1000多啊，我都袂当收。你若买满3000块的，啊，要离开我才要转去的，讲一个。甲我讲者，我会互你欢喜，我会互你欢喜，你免问我要创啥。无要紧，我知我讲你要照我讲好啊，要照我讲者，我会甲你讲一个物件。啊，我要食，哟，你要用的是泰式柠檬，纯柠檬的呀，泰式柠檬迄伊介绍一个人过来，甲我买4、5份，这个。这唐扬鸡腿块规包鸡腿包，一包唔免1800嘛，200了，200块，200块，一个要2包的啦。小型这个价钱最高大，我都可以讲。来呀，三对家地哦。哦，你也总来啊？这个是乌山的啦，这个一个结束啊，无啊。啊？0228，1500吗？这种共款的啊。袂无啦，袂拢互你啊。到内面食热狗，50条的300几啊，无要100块上面食热狗，够先有位的无？1包有人要来无？来1包啊！热狗100块而已。1包有人要食无？
要不要2包啊？热狗2包，来2包。热狗有人要食无？剩3包啊。来吃啊！热狗最后2包100无啊？这爆香的哦。想好人要来无？你紧啊，这个讲要考虑咯。过来要食啥？有要食薯条，要食啥物无？之类的，咱家己摕起来换啊。来啦，轰炸鸡上好食的先摕起来啊，我白好啊，杂味啊。无时间啊啦，搁伫遐一直放，一直看啊，搁伫遐放。来，这个鸡腿你也食啦，无食来我叫我紧轰炸鸡。最近上新的，我搁讲一下，你买3斤要入去，我才讲一个哦。你等下甲我讲一个哦。啊，这轰炸鸡。这当个自制的几包鸡腿，夭寿好食哦！规办公室啊，学了个搭子，一包只要250，2包500，唔免500，300好我了啊！有人要食鸡啊？300，轰炸鸡300，来300，上面食轰炸鸡的300块，来300，有人要摕钱的无？轰炸鸡，这支我还保证你啊，规口大只，一个甲伊嫌着死，甲我讲，我饲水用你。300个要食鸡腿的无？300块，啊，再来个冒钱起来，凊彩啊，无要紧啊，互因送起啦，来啊！这种鸡边仔等下过位落，来，几个鸡钱？一个人计鸡钱。靠呀，较少人计鸡钱。来，阿叔讲全部的产品，这支是第一名。三小骨，等下真真季节啦，三小骨这包我请，300落啊，搁招一个落啊，300块，这包搁送你，这包搁你，这包搁你，这包搁请你，搁摕一种价钱，这毛边，毛边啊，过过。你甲我计300个人计来，听好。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。来，大礼包的鸡腿，全部鸡腿，这包肯计250，这包搁我请，这包搁我请，300块计等于300块，一个你几个？5个。来，最后4个人计300，上面这个300，这包搁你，这包搁你，这包搁你，收账。300个要食无？一个卡拉鸡搁上先。来，卡拉鸡你捌食过无？卡拉鸡就是咱咧早餐店，早餐店是一个卡拉鸡腿堡，一粒45块、55块的。2个。来，爱这甲你用我细地，物件共款的。来，这包搁送你，这包搁你。我6个。我请者，这包搁送你。来500个加钱。这包搁你。最后2个啊，要也加等于啊，没有了啊。最近这卖了做好啊，这个物件收起来。1000个。来，咱的招牌一对。来。这包若加落就袂了了啊！恁遐这包是真正夭寿好食的，6包的啦，一定送袂完啊！我这包加落若无价钱就死我。这一定太侪人家当啊回礼吧？这叫豆乳鸡啊！全部这个产品就是一支上赞的。这包豆乳鸡无爱卖，搁送你最后一个300块给当去食。来7个。无啊，安尼无啊。7个3个结束啊！7个3个结束，我包落啊，桌顶拢冇我打，我给他老油。没有了，啊，谢谢，感谢你。来，多开3包。好，一个先我收起来，紧来，不要紧，来请我紧来收起来，摕起过，来等下，伊拢向外口收起来了，拢归位了啊，我讲我毕业拢归位了啊，拢平平了，平平了，来平平了，来平平了，来攞起过，来，这一家咧卖60包去个，你做好食打我，做好食我袂来食。来，你迄个阿祖，你等下迄个啥物啊？迄个黑尾鱼，今仔人摕阿沙哩黑尾鱼甲蒜泥头做全部摕起来，互人加爽。今仔我无第2句的。来，摕一件啊！今仔日若阿沙哩，我绝对比你阿沙哩。来，头都已经啦，应该炒了。来，摕一件袂摕，我第一项。我这家花了一家卖50千，注意看，我用互恁爽起哦，全部拢互恁拿。来，讲我一箱啦，互恁大家欢喜些。搁一箱啦，一家买2条，有外面搁保利龙的无？来，注意听啊！伊这个物件叫蒜泥头刀吧，这一支刺拢无。来，我摕去你面前摕2包，你看，规包全部无刺。这人讲蒜泥的头刀吧，大屏幕人讲边蒜菜只咧切咧，一斤300几块，像这细地一斤1.2啊5这，这一斤800块才金盘。这当个3种料理，第你甲加钱，第2绝对半个鸡蛋仔少钱，第3你甲用吹就算吹泡沫水凊彩你吹。一包800块等于金盘，一斤2啊5，一包就400。这2包多3斤，一斤2啊5 3斤一定要7啊5，唔免7啊5嘛要700。你按头家做熟的，伊会总去700、750。来，我来讲，你要食麻定的啊？
要冲刺的，这个物件你千万莫买。鳝鱼你食袂下，你这世人无鱼啊人食。鳕鱼这个物件你食袂下，你真正无鱼啊。无全台湾无人甲你介绍鱼互你吃，因为鳝鱼算三大好鱼，所以安尼了解啦。来听好，来，敢有人要包你龙？来是倒甲手起来，倒甲手起来。听好啊，150，150。这3包重量若无4斤，一定要退钱哦，4斤哦。1斤鱼啊，4斤的鳝鱼是要1000块的物件哦，我来讲。再过来，再过来。再过来，我花恁全部这2箱全部抢抢掉，我后壁搁2箱，我今日早足济，斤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个，一瓶4个，4斤的正边线大比目为升价钱的证明，300啊，300块，攞300块了，够你了，300，一瓶4个了，300块，4个了，300块，最后一个无啊，这1斤70块你也袂晓食鳝鱼，你无鳝鱼通食，来个500，是安怎你几个？最后一个300。这10工活就是千块小块，你让人来啊！快提钱啊！最后这个300上面写无啊？最后我这拿了没有了？谢谢。无，提钱少了。哦，阮大哥够久无来啊！还受苦分阮大个，好想这里。是，啊，这卡你无先取后壁。那我这边来去。哎，我要回去了，我站不住了，要送我什么？哦，等下者，等下者，来。你借我最后1分钟哦，来，黑尾鱼我给个，黑尾鱼我给个，黑尾有伫你哦。你有要食甜虾，要食炒虾，要食白虾无？我刚才整理好个，要摕这种